一群恶煞在大马路上追逐叫嚣，有人拿着油漆狂泼狂洒，有人则拿着棍棒疯狂追打。惊悚的是，过程中还有人拿着喷火枪点燃鞭炮，在一秒直接往油漆行丢，店内瞬间引发火势。这群人眼看情况不对，赶紧跳上轿车逃离现场。爆冲突斗殴还纵火，油漆行被烧得满目疮痍，火调人员到场拉起封锁线调查，而警方则在火警发生后4小时迅速逮捕纵火嫌犯。面对镜头，纵火的主嫌和共犯还揪起衣领遮遮掩掩，警方还当场找到嫌犯开的宾士车，把手上还留下大片的污渍和指纹印，也成了铁证。我们家派人走里来的，还抓手榴弹给牵去，唔只倒家遐严重，真恐怖哈！住户回想事发经过，仍然心有余悸，而冲突起因竟然只因为毒品买卖纠纷。26岁花姓主嫌长期在卖 K 他命，日前提供货源给柯姓男子，但对方认为货不纯。有掺杂盐巴，拒付4000元。花姓主嫌相当不满，料来三名同伙帮忙讨钱，双方约在油漆行谈判，却一言不合大打出手。没想到花姓主嫌竟点燃鞭炮丢向油漆行泄愤，认为对方有掺杂其他物品，然后因而他们在这方面就没有要进行后续的交易，因而造成整次的一个纠纷。为什么要纵火？八楼上很危险吗？四名嫌犯被移送时，神情还相当凶狠，只因为毒品交易，钱拿不到就撂人斗殴，甚至纵火。不仅油漆行无辜被烧毁，还让其他住户险些葬身火场，这行为令人发指。三立新闻高子尧、蔡君琪新北市采访报道。